天你们要帮彼此对方哦挑选另外一半，你会帮他选谁？我帮你选了一个阿基士，谢谢哦。真的是谢谢小薇了，魏佳莹推出全新与林一对唱版本的《我不在意你曾经吻过谁》，没想到收到合作消息的林一，第一个想法竟然是，就是想说他是不是喜欢我，伴总会找我合唱。这首歌呢，有时候你在喜欢一个人的时候啊，就算有那一点点的那一秒的那个瞬间，你感觉他好像真的喜欢你，就是那一个瞬间，然后你也会觉得，哎，那好像很值得。所以我就写了这首歌。最有印象的一场戏啊，打那个枕头战的时候，蛮精彩的，但是其实不好玩，因为我们嘴巴里面都是、那个、吃得很饱，那个叫什么羽毛，羽毛全部都是羽毛。那两个人印象最深刻，或到目前为止最喜欢的爱情电影或者戏。应该是小时候看《恋空》，小时候的时候看，想说，哇塞，那男主角就这样死了。我喜欢《铁达尼号》，超好看，它已经是二十几年前的电影嘛，因为我前阵子有重看一遍，哇塞，这个放在现在也是很好看，而且三个小时，就你在看的时候完全不会觉得到底是结束了没。说说小魏跟你心中彼此对对方的印象，好相处。谢谢。但有时候干话太多了。我觉得林怡就是应该就是长得漂亮，对，很漂亮。嗯嗯，然后还有吗？没有别的了，就是漂亮。这么敷衍哦？没有啦，他其实很好相处，而且我觉得他很棒的，就是他是一个很老实的人。今天你们要帮彼此对方哦挑选另外一半，你会帮他选谁？是喜欢什么蜘蛛人、钢铁人这种吧？哦，很帅耶。是吧？对啊，很帅耶。谢谢，那我帮你选了一个阿基士，谢谢啊，因为你喜欢吃东西啊。看来两位对彼此都很了解，首次正式合作也碰撞出满满火花，这么疗愈的歌声，粉丝们绝对要多听几次啦。完全的综合报道。